我们离开了潼关及函谷关后，沿黄河继续前进，前面是三门峡市。我们在上期视频中提到过，人称万里黄河第一坝的三门峡大坝，在1957年建设前夕，因为苏联专家误判蓄水水位，导致古潼关城被误拆。后期又因为大坝蓄水水位过高的问题，给渭河防汛带来了巨大的压力。那个曾被人诟病几乎是我父辈的水利工程，现在是什么样呢？之前经过汉中时，那里早已春色满城，油菜花遍地。但当我们来到河南三门峡的时候，却是这样的。我们的车上堆了厚厚的一层雪。为什么今天会突然下暴雪呢？我们拿一件厚点的衣服，确实，在之前没想到会突然下雪，没想到有这个情况。这怎么整？一开后备箱，雪掉进去了。你觉得还是先吃个胡辣汤吧，宝贝儿。真的，这个雪下得毫无征兆，而且大的离谱。吃完了胡辣汤，雪还是没有停，我们只能先住一晚。你好，要管你。早晨买了一个包子，看看。这个时间还是蛮赶的，因为现在到三门峡大概是1小时26分钟，1个半小时。今天我们就想去看一下三门峡大坝现在到底是什么样子，因为之前听过三门峡大坝的很多传闻，看过它的很多的史料，包括小浪底，其实一直是一个出现在地理书当中的概念。我们对小浪底、对三门峡其实还是非常陌生的。如今的三门峡大坝有2个身份，一个是水利工程，一个是3A 级景区，门票30元，停车免费。从进大门开始，便带给你一种进场考察的错觉。黄河是全世界泥沙含量最高、治理难度最大、水害严重的河流之一。由于黄河的几字形穿越了腾格里沙漠、黄土高原等荒漠地带，含沙量巨大。到了下游，流速放缓，泥沙沉积，河床便会抬高。当河床高到一定程度后，汛期决口泛滥的风险极大。自古以来，无论是统治者还是流域内的百姓，都将防河患看作头等大事。三门峡也是新中国成立后对黄河治理的一次重要探索。三门峡建设时的思路比较简单，一个字概括就是拦。通过大库容将泥沙和洪水堵截在中游地带，再逐步清淤。但苏联专家对泥沙含量的估计过于乐观了。三门峡大坝位于黄河中游的下段，控制着黄河流域总面积的 91.5%， 经其调控的水量占黄河来水量的 89%， 调控的泥沙量更是达到了 98%。大坝建设时泄水孔高且没有排沙通道，建成不到1年半就严重淤塞。据统计，约有 15.3亿吨，近 93% 的来沙淤积在库内，淤积的泥沙大约能填满100多个西湖。由于三门峡的拦截，渭河河口沉积了大量泥沙，汛期来临时，陕西频频告急。事实证明，拦解决不了任何问题。其实你会发现在整个大坝的上游和下游两端水都特别清，因为有大坝的阻拦，让它的流速变缓了嘛。流速变缓，泥沙就会沉积下来。泥沙沉积下来的话，这个水看起来就像正常的河水一样，是很清的，并不是像想象中那样黄颜色的。但是泥沙沉积也会带来另外的问题，就是他们需要不断的去清淤，不断的将这个泥沙从这个库区清理出去。出现问题，解决问题。三门峡改造的第一步就是增加排沙通道，避免库区进一步淤塞。但这还远远不够，需要改变的不仅是硬件条件，还包括治理思路。专家们在研判后制定了蓄清排浑的策略，即在汛期泥沙量较大时大量泄水，仅在枯水期时进行蓄水。这个策略在很大程度上削减了库区泥沙的淤积。三门峡大坝的游览区域不仅有坝顶，你还可以乘坐专用电梯下降至坝底，也只有到了坝底，你才能够看到大坝的全貌。
但这还远远不够。我们追求的不仅是被动防治，更要主动调控。在三门峡大坝下游不远处，有着另一个规模巨大的水利工程，那就是小浪底。小浪底库容126.5亿立方米，控制着黄河几乎100%的泥沙。在卫星地图上看，它就是一片大湖。小浪底工程始建于1991年，直到2009年才全部完工。上文中说到的主动调控，正是由小浪底工程领衔，联动三门峡、万家寨等水利工程，在几段河道区间内进行科学调度，适时蓄存或泄放，人工塑造有利于下游疏沙、河道冲刷和水库减淤的河流形态。这个过程也叫调水调沙。到了汛期的时候，这边的泄洪口会打开，然后会有巨大的水柱从这个大坝当中喷涌而出。调水调沙有时会主动制造安全洪峰，冲刷下游河道，有时则会根据沿线用水需求，系统性调整流量。这是跨度超过1500公里的大空间、大时间尺度水沙联合调度，也是目前黄河洪涝及泥沙治理的最优解。在调水调沙的治理下，黄河下游河道全线被冲刷，主槽降低了2.03米，地上悬河的威胁正在消减。然而，治沙的根本不是调控，而是从源头减沙及水土保持。随着人们对黄河生态的认识逐步加深，植被绿化、边坡防护等减沙工程也在逐年完善。数据显示，黄河流域的水土保持率已经从1990年的41.49%提高到了2020年的66.94%，在黄土高原地区保持率稳定达到63%。黄河治理不是一蹴而就的。不必说古人，即便是从三门峡建设开始，我们也始终在曲折中前进。治理黄河只是人与自然相处的漫长过程中的缩影，在这之中，既要发挥主观能动性，又要尊重客观事实，而后者其实是最难的。总而言之，还得是4个字：实事求是。我们在离开了小浪底之后，向南进入河南省洛阳市，这座历史上浓墨重彩的古都，遍地是宝藏，也遍地都是陵墓。山海5000里的旅程还在继续，下一期一起跟随我们去探墓。